现在我们开始进入模板制作工具。模板制作工具点进来之后，首先我们要汇入我们自己做的 PSD 的模板，选择你存放在哪一个资料夹。选择好之后，在菜单里面的设置需要去做一些设定。存放模板档的资料夹跟存放出版的资料夹，这个我们必须要去给它一个资料夹去做一个存放路径。我们把它存在低槽，再新建一个资料夹。帮它建一个名字。选择这个模板，这是由店家自行自己设定的，并没有限制说要设定什么样的档名。接着下面我们还要再给它一个新的资料夹。再来测试时使用的影像资料夹，这个我们必须给它一个资料夹，里面是放个几张照片，让它专门去连接用来做测试用的。出版时直接将模板出版到设计软体，我们这边不把它打勾，因为如果说我们同一个店家有好几台电脑在做使用，我可以在这边不把打勾的话，它会出现一个 THN 的档名。到时候我们可以用这个档案直接去手动汇入在每一台的电脑里面。PS 档的名称作为模板名称，这边有需要就把它打勾，这样子直接按确定。再来这个模板主题名称，我们需要帮它取一个名字。取好了之后，直接按开始。这个里面我们一次放了几张照片，几张的模板，就表示说这一套转出来它会有几页。现在我们进入了这个模板的一个转换的画面，这边还是一样是图层，星星代表的素材。我们现在必须要让电脑知道什么地方是要套照片的。点选照片，下面把它打勾，再点选它，再打勾。打完勾之后，可以去做一个测试。我们现在测试之后，我们刚刚有打勾的地方，它都已经有换掉了。所以我们再去把其他还没有点到的地方都把它打勾。测试都已经换掉了。下面的当然都是一样的一个方式，直接去做打勾。再来，我们就直接去做一个出版。要做修改吗？如果不需要就按否，需要就按是。现在我们已经转换完成了，但是我们必须手动去汇入到我们的 N8 软体。我们可以到我们电脑的低槽，就是我们刚刚设置的这个资料夹这边。我们会看到刚刚的这个宝贝小狗 THN 的这个档案已经在这里了。那我们要如何把它汇入到 N8 呢？我们把 N8 打开，进入到功能，有一个模板管理，选择我要放的一个资料夹，放在这边。那我就直接这里有个汇入模板，选择我的刚刚的这个资料夹。选择我这个宝贝小狗的 THN 档案，开启。我刚刚制作的模板就已经汇入了，
同样的道理，在每一台电脑，你就把这个贴选的档案拿去在每一台电脑直接做汇录，就不用每一台电脑都要做一次这个模板的制作了。这样子，我们的模板制作就完成了。